每日福音，大家好，欢迎聆听每日福音，我是维维。今天是四旬期第二周，3月21日，星期四。福音经文在路加福音第16章第19节。那时，耶稣对群众说：“有一个富翁，身穿紫色袍子和细麻衣服，天天奢华宴乐。在他的大门外，却躺着一个被抬过来的穷人，名叫拉杂路。这个人满身疮痍，巴不得有富翁饭桌掉下来的碎屑充饥。反而有些狗常来舔他的脓疮。后来那穷人死了，被众天使接去，送到哑巴郎的怀抱里。那富翁也死了，被人埋葬。他在阴间里受着折磨，举目一望，远远看见哑巴郎和在他怀中的拉杂路，于是便喊叫说：‘父亲，哑巴郎，可怜我吧，请打发拉杂路用他的指头尖沾点水来凉润我的舌头，因为我在这火焰中极其残酷。’哑巴郎说：‘孩子，你应记得你活着的时候已享尽了你的福，而拉杂路同样也受尽了苦。现在他在这里受安慰，而你应受苦了。除此之外，在我们与你们之间隔着一个巨大的深渊，致使人即便愿意从这边到你们那边去也不能，从那边到我们这里来也不能。’那个人说：‘父亲啊，那么求你派拉杂路到我父亲家里去，因为我有五个兄弟，他可以警告他们，免得他们也来到这痛苦的地方。’哑巴郎说：‘他们已有媒瑟和先知，让他们听从他们吧。’这个人回答说：‘不，父亲，哑巴郎啊，假如有人从死者中回去找他们，他们必会悔改的。’哑巴郎对他说：‘如果他们不听从媒瑟和先知，即使有一个从死者中复活了，他们也不会幸福。’善有善报，恶有恶报，这是人人喜见的。但富翁和拉杂路的最后结局不能用报应来看待，因为报应是来自外在的赏罚，而天堂和地狱其实是自己生活状况的一个反应，这是由我们自己决定的。在今天福音中，富翁一生自私，死后也是如此。我们看不到他在地狱中是跟谁在一起，而他因自己的苦，首先想到的是同他一样自私享福的五位弟兄，而不是那些像拉杂路一样等待他们施舍的穷人。相反的，在天堂里，拉杂路依靠在哑巴郎的怀抱中，那就是一个彼此相爱的形象。地狱与天堂之间有着无法跨越的鸿沟，也就是自私与相爱的鸿沟。记得曾经有位神父说过：“虽然我们已经领了洗，但并不代表我们已经取得了进入天堂的护照。”在今天节目的尾声，让我们问问自己：
所谓善尽教友的责任指的是什么呢？无论对人或对事，我们是否有用爱心作为行动的推力呢？今天的福音就跟您分享到这儿，感谢您的参与。每日聆听圣言，开启喜乐泉源。每日福音，我们明天见。